哇酷！动物百宝箱，小博士点读笔。小博士点读笔，会说话的神奇笔。点读、录音、学习，一点通。有了点读笔，还会更好玩。随点随听，好玩点读笔，想录就录，录单字，说故事，唱儿歌。有声内容带着走，录音贴纸，好玩点读笔，加减乘除，四则运算好简单。按键点一下，点数字，点符号。Off 键点一下，计算功能关闭咯。小博士点读笔 ，i 胖屋系列还可以这样玩：中英切换，录音功能，哇酷动物百宝箱。